要开什么？我要叫他。Hello， 哇，他真的看我哎，你有看到吗？哇哦！拍个 story， 好。哇，有吗？这火是不是太小了？哇，不是烧那个纸啊，烧木头吧？有吗？丢进去。确定？你看，你确定这样哈？会不会等一下整间烧起来？哎，没了。对。把那火柴丢进去要不要？这好紧哎！这个海超蓝的，好美哦，是不是很美？